实我们啊，参加体育运动，应该是超越运动的。比如我们的校运会，这其中也有什么，也有我们这个体育精神的啊，这样的一个学习的这个过程。也还有你看我们运动会啊，是我们每一个班我们全校的同学在一起共同来完成的一项活动。那这其中也有什么集体主义啊，纪律观念。我们超越了体育的这个部分，其实就是什么文化，对不对？那么与此相应的呢，在我们的这个运动会的期间，我们穿插也还有啊，像我们昨天晚上相应的这个新声音比赛，也还有了昨天晚上我们大家开展的与此相关的啊，属于竞赛性质的这样的一些集体项目的活动，对不对？这其实不是文化，不是我们的课程学习。我们的运动会啊，可能对于我们班级来讲，某一个项目可能是我们一个同学在参加，对不对？但事实上有关注到的，也有参与到的、那么参与到的也包括进行相关的后勤服务的，对不对？为我们这些同学呐喊鼓劲加油的，还有来参与我们为这位同学参赛而进行的有关的校运会工作的，对不对？所以在一定的程度上，我们一位同学或者说两位同学在比赛，事实上把我们班的同学都凝聚在其中。那么这一点对于我们班级的凝聚力，很显然也是一个促进，对不对？另外一个方面呢，对于我们班的同学来讲，我们大家都在意我们班集体的表现，所以一定的程度上也让我们班的同学凝聚在一起。那么在这样一个大开放的课堂里面啊，我们同学们也可以互相之间多一些更广泛的这样的一些了解，一些熟悉啊。那么我也想啊，这样的一个运动会的大课堂啊，对我们同学们的感情啊，对我们同学之间相互的学习、相互的了解，也会发挥应有的作用。我这次校运会参加的项目是跳高，一开始练的话就是老是碰到杆呢、然后会倒，老是有点丧气吧。他一碰到就倒的话，就是感觉自己好像不是跳高这块料的感觉。最好的成绩了应该吧，练了这么多次，我觉得我又接触到一个新的东西。我觉得人生就是应该不断的去尝试很多新的东西，不断的去挑战。然后在当然也在这次校运会当中，我觉得我们班也团结了很多，就是大家好像从一些散的一个小个体，然后拧成了一股绳吧，就是怎么说呢？有句话叫，聚是一团火，散是满天星。我觉得我们现在真的是一团火。在一开始，他就念到我那个号的时候，站在那里就是，也没有什么，就是会有紧张的感觉，是怕自己会碰到杆，会碰掉那个杆。然后真正在你跑，就是准备跑起来，下定决心跑起来，然后跨越那个杆的时候，你其实是没有很大的感觉的，你只是想我过了这个杆，我就相当于过了这一关吧，就是这样的感觉。那个就是我就是比赛就快结束了吧，那一杆我没过，感觉那个好像那个高度我的腿跨过去都有点难度，就别说两条腿一起了，就是还是有点难度吧。其实这个有点运气成分，就是我和另外一个初一初二都是第一，然后初三第二，然后这次我和他比的时候，最后一杆我们两个都没有过，三次都没有过，然后就是
按1米1多的那个成绩来算的话，我是第二次试跳过的嘛，然后他是第三次试跳，所以在下一个高度一到三次，我们两个三次都没过的时候，就以前面那一次谁更快过来决定谁是金牌。跑步就是一种锻炼身体的一项体育项目，400米因为是全程都要就是要加速，然后就怕前面200米冲完之后，后面200米就没有力跑。时候前面200米的时候冲的还蛮带劲的，然后到后面300到400米的时候体力已经很不足了，然后但是让我很感动的是我听到婉兰和凯琪还有其他女生为我加油的声音，然后还有李玉在终点的时候在终点抱着我的衣服满脸紧张的看着我。看到他们之后我就想就算再累我也要冲过终点，我不能为三班丢脸。就这样我咬着牙冲过了终点。我感觉三班是越来越团结，同学们之间的氛围也是越来越好。这三天的运动会天气都非常冷，但是同学们都会冒着寒风在看台上面为比赛同学加油。Okay, here we go. Focus. Speed. I am speed. One winner. 42 losers. I eat losers for breakfast. Breakfast. Maybe I should have had breakfast. A little brekkie could be good for me. No. Stay focused. Speed. I'm faster than fast, quicker than quick. I am lightning.You ready? Oh yeah, lightning's ready. I'm American made, but a lot of Chevrolet. My mama taught me how to ride. I was born in the South. Sometimes I have a big mouth when I see something that I don't like. I gotta say it.就体育中考初三那段时间稍微有练过1000米的训练，那段时间我们几乎都是整个年级一起在训练场跑，特别是初三一回来那段时间大家一个暑假没练的，跑的时候都是气喘吁吁的，所以那段时间确实很痛苦，然后后来慢慢就好。一开始毕竟是长跑嘛，肯定是想有一个人带头，可是因为也是高一，也是我第一次跑1500米，大家都不了解大家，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发现好像没有一个人可以站出来，然后我只能先站跑第一。然后当然其实第一圈的时候我就知道我很吃亏，所以跑完第一圈我也很累，可是没想到我后面的人都抢着跑第一，然后我就让他们跑。在跑的过程中他们的教练好像也叫他们不要追不要追，他好像特别的好胜，一直不让我超车，直到好像是最后300米的时候才让我超。You can say what you want, but you can't say around here, cause they'll catch you and give you a whipping. Well, I believe I was right with
那肯定有一方面是毅力问题啊，但肯定也是因为我也知道很多同学在支持我，在看着我嘛，那我肯定也要不能辜负他们，所以肯定也要咬牙坚持下来，所以最后肯定也有练。那肯定是那个胜利的欲望越来越强啊，肯定不能输啊。作为我第一次跑1500米，好的也算好，可是我觉得还是可以更好，希望下一年可以破夏运会记录。今年我们的这个学生人数啊多了，但事实上这个次序给我的印象呢是更好了啊。第二一个方面呢，我看到我们同学们啊，正如你们一样啊，在这个迎合啊校运会的这个大平台，这个更广泛，所以我看到了很多亮点啊，包括。像我们的一些这个社团活动的成果的一些展示啊，也有你看我们汉服的这个展示啊，一直都是在我们的这个过程当中的，也还有呢我们班级的一些文化建设这一块上，也有了这个一些新的这个补救方式，我觉得这都是同学们呢这个积极参与校运会，呈现出我们。德胜学子啊，多样化的高素质的这样的一个表现，非常棒啊！